英文叫做 snore no more， 不再打鼾的意思，100%天然成分的东西。各位，我自己试过，我发现很好的入睡，睡了之后打鼾的声音也变小，或者甚至没有。乐龄好康报，把美好跟健康天天报。各位大家好，我是各位的乐龄好朋友张庆光，今天又要为各位介绍一个非常神奇的产品，我自己用过，我都觉得非常神奇啊！很多家里面有长辈，或者是我们自己年纪比较大一点的哈，大概都会有一些这种状况，比如说睡觉的时候很浅眠，睡大概一点点的时间，你就可能就会起床了，你没有办法生理。第二个，很容易打鼾啊，睡觉的时候鼾声非常大，所以你旁边的枕边人其实常常受不了这个打鼾的声音啊。那第三个就是，睡眠品质就是不好。那怎么办呢？我自己以前试过很多种方法啦，当然除了安眠药我没有吃以外啊，还是都是没有办法真的改善我这个睡眠的状况。那最近其实有一个产品，这个产品我自己亲身试用，我发现非常有效啊。这个产品叫做什么？英文叫做 snore no more， 就是不再打鼾的意思。它是100%从加拿大进口的天然成分的产品。它其实就好像精油一样，怎么使用呢？我只要在睡前的时候把它打开，然后用力的吸4到5下。我现在每天都是做这样的事情，然后睡完之后把它就放在我的床头旁边。各位，我自己试过，经过这样子的吸它的味道之后，然后再摆在床旁边，我发现很好入睡，然后睡了之后打鼾的声音也变小，或者甚至没有。那当然，这可能每一个人的这个还是会有因人而异的状况，但是我自己试过，我觉得非常有用，所以我推荐给大家。那是一个100%天然成分的东西。不用让你吃安眠药，也不用让你去买这个什么枕头啦，然后去调整床啦，你只要有一罐这样的东西摆在你的床头，气味又很好，它的味道是有很天然的马玉兰、薰衣草，然后尤加利树、薄荷等等所综合起来，是非常天然成分。呼吸起来就让你的鼻子好像也感觉非常畅通，所以在睡觉的时候就比较不会这样，好像鼻塞啦，然后这个会睡得很多，因为鼻塞，然后就打鼾这样的状况产生。所以很简单一个东西，就只要做这样的动作，你就每天可以获得1夜的好眠。所以我推荐给大家。那当然这个精油哈，它一打开之后，大概6个月左右，它可能你就要再重新去再换，因为它可能会蒸发掉。使用期大概就6个月左右啊，所以每半年可能换一个这个东西，就能够让你换得1夜好眠啊。我自己亲身使用过，也推荐给大家。乐龄好康报，我们下次见。